来去来吟过用的诗歌477首，天父愿困求你，将起立来吟全首。这是咱要备办奉献。起立来吟。咱犹原听着咱衷心来奉献的感谢。请阮的天父，阮的主，阮感谢你，你的听母强父亲，伫阮这受伤的处理的证件里，通过你所赏赐予阮伫落落的顶面，以补足阮的需要。阮若有欠缺，阮确信处理的文件继续交给完成。那即个时，阮献阮的金钱处理的面前，来做你教会路用，来传福音，引发较侪人来跟你处理，愿处理欢喜，甲落伫阮的所献。阮也为着身体欠安软弱，处理面前弟兄姊妹，处理的平安，甲面体体，以伊己的神亲自的照顾，互阮出来兄弟大家身体健康，伫未来日子处理的平安，甲面体体，每一个主日，阮当这所在的俄罗敬拜主义，阮来衷心感谢俄罗无煞，奉靠主耶稣的圣名，阿门。请坐，报告咱请牧师。这大家平安。平安。咱有后壁面是兄弟，敢若以前捌来过吼。二先生。以前捌来过吼。伊康学刚开始吼，我介绍。好，咱欢迎你吼，欢迎。咱搁一遍欢迎后边来是咱聚会兄弟。三间教会联合夏令会，伫顶礼拜已经圆满的举行，咱差不多有10个人参加吼。感谢主，平安都更大好。咱下礼拜日6月19节对啦吼，这个写6月18吼。
6月19是总会事工奉献主日，咱知影咱的总会这个事工拢需要大家关心。总会呢有派检察中心的助理员这个女性人传道要来到会讲座甲请安做一些辛苦，希望大家为着总会的事工来代祷并且请求着这个事工奉献台北中会4、5伫6月25日，要伫上面这个香河教会举办这个教会事务演习会，咱人看事务部咱会总是当看啥物人会当前往参加因为咱的教会呢，咱的教会伫即边台北中会中委会已经有提出，就是咱的教会升格做总会。今仔日咱有兄弟拢会收到一份牧师互咱的一份资料迄份资料就是咱的会员证会员证的整理啦因为咱若要升格同会要有会员证超过30人咱已经有总是呢会员证拢无照有人你的出生年纪只啥牧师遮拢毋知影虽然已经洗礼了所以呢你若有收到资料的人，请你转去你甲填起咧你若知影填，我牧师我当时洗我袂记起来，我紧你有牧师再来查咱教会拢有记录啦有的是转职的时呢，教会寄过来，有专职教会可能嘛无遐资料所以拢重新建立这资料咱今仔牧师会将这资料互咱若收到的人，请恁来将这资料写咧写咧来交互牧师咱望伫6月底7月中委会呢因为派人来了解来评估咱的3个条件应该拢有符合啦第一条件是爱住30个人，第二来选出中级，咱拢有中级第三条就是咱的教会的财务爱会摊平这个牧师的社礼甲这个总会的这个团福会咱拢有缴咱拢有缴所以3个条件3个资格咱有符合请咱望咱的教会看今年咱升格总会过来就是7月7站的总会开拓教会奉献主日牧师受派去赤峰街教会请安讲道望大家关心代祷。中国探路部6月25日要伫闽公教会举办讲职训练咱的讲职若要参加的人会当前往闽公教会闽河中正路85号3楼譬如这个做家牧师甲咱报告已经是6月初5伫台中批发全部安排为作。对7月初4开始有2个礼拜总会到小委员会举办城乡宣教训练牧师呢讲书这连续2礼拜连续2礼拜一日的上午咱要透早到半暝可能9点10点大家为着牧师的时间来祈祷为这边要参与训练的人这边有2期第一期呢是以原住民的传道书做主体第二期呢是以看做这个教会传道书甲对我社工第3期是8月是8月另外伫这礼拜要来拜四这个牧师会去这个台电因为这个台电的过去主管的这个训练会6点钟的训练礼拜四大概由牧师伫遮担任这个训练的时间来代祷以上咱再来看顶礼拜的出席甲奉献出席26人奉献1450块，个人的奉献咱家己看咱家己看这中间有一个也免费之外，这是经过教会因为教会之外咱的教会欠费特别为着这个来奉献1000块毕小姐为着伊爸爸的这个特别感恩1000块其他咱家己看。后礼拜时间分担主日礼拜讲主日4年传道书数会请洪志九了圣经后礼拜请台湾教台请医生甲李主席奉献美好节甲毕小姐。这礼拜的点心美好节准备礼拜是美好节来认识以上的报告。已经之后，咱请牧师干祝祷。
将来起立。咱离原徛咧，也是上帝祝福。我将你交伫三位一体、圣父、圣子、圣神上帝的手中，愿咱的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感动，甲你正人三甲一体，对一点到永世代无尽。阿免，阿谢，结束。